麻烦您是咱们这个仓库管理员吗？您好，您好，那个我是那个实习生，来拿一下东西。这个哪个地方是属于美妆的备货区？这边没有分类的，都是在后面货架。都在货架，那我就自己找啊。这个需要你自己找。哎呦，这可太难了。好嘛，酒色眼影。小张，凭着我并不太丰富的经验，我准备这么干。哎，酒色眼影盘，大概这边是不是大海里捞针吗？啥麻药啊，这家伙他们怎么东西不分类呢？这是化妆品，但这个不对啊。这边全是洗漱化妆品类的，这排可以排除了。洗面乳，这也不对，这也不像是眼影啊。哎，这应该是眼影。包装上面会有一些小火箭。哎呀，还真瞎猫碰见死耗子，还给碰见了。中国火箭收纳袋，随身不碎镜，眼影刷四支。哎，走你。这个咱先搁到外边，我先搁一下这儿。哑光雾面口红，那牌它虽然说有点像，这儿有口红样子呀。这是什么牌子呀？哎呦，这先留存疑，这个很像，疑似，我再瞧瞧有没有其他。这个做一个排查法啊。有，天底下哪有这么长的口红啊？不是，这个牌子是十色眼影盘，我太难了。哎，有靠谱黑，哎，镶了一个金色的一个小嘴唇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这是赠送的，一套，明白了。哎呀，瞎猫又撞了一只死耗子。哎，染发膏，染发膏会是什么样的包装呢？这一堆里边不太像。抗皱面霜，没错。非卖品，就是它。又找了一个，哎，基底精华液，买就送五毫升，六瓶。那是这个，看看这边，染发膏。哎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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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无糖酸鼻贴膜。哎，这不是鼻贴吗？就这个。现在。终于把这六样凑齐了，啊，真的一头雾水。我对美妆就是分不清楚，上千种甚至更多的商品来选，真的太难了。我就总出镜，这是一个经验，做女人真麻烦。